持续在带您来关注部桃扩大回溯人数已经达到3482人了，其中呢也包含了案889的就医接触者。由于他曾经到桃园某医院看诊，为求谨慎，针对他在医院看诊的前后半小时所接触到的人都会匡列成为接触者。那么总共有157名患者跟3名陪病者都需要居家隔离，但是呢陪病者还在追。我们现在隔离14天人，总共3482人。居家隔离对象持续增加，但医院人数有减少，因为有143名的医护解隔离，而扩大回溯来到2610人，总人数3482人，其中包含案889曾到第2家医院看诊，因此他的就医接触者也在匡列名单中。几月几日几分几秒到看诊完毕，几分几秒，那我们前后再匡列半个钟头。大概那个时候的病人，我们都把他视为是一个接触者，那全部都把他匡列成居家隔离的对象。所以没有被通知到的就不用担这个心。强调健保资料都掌握名单，因此选择不公开案889就医的医院名称。1月23号案889的就医接触者中，157名是病患，3名则是陪病者，都需要居家隔离。由于陪病者还在匡列，因此人数还会持续扩大。部桃群聚造成3000多人隔离，其中有1名住在观音区的18岁女子，因为在1月5号到19号、1月21号到23号都在桃园某医院住院，刚好隔壁病患是部桃专案的病人被匡列，连带这名女子也要隔离。没想到她却在居家隔离时被家人发现没有呼吸心跳，因为她其实本身还有一些慢性病史啦。那她在今天是在家中突然没有这个呼吸心跳，所以我们现在是会请法医来相验。女子死因还要再厘清，不过部桃群聚还有一大难题，也就是案889的感染源。血清的检体到昨晚我们收到178支，那现在在检验中。另外，这波疫情还没停止，指挥中心宣布北桃地区的医院1月27号到2月9号禁止探病，陪病者也限1人。面对这起群聚，管控再加严。TVB 的新闻，周佑轩、周颖伦、简明山 SNG 小组特别报道。而除了最近的这个案情现在呢是连3天没有本土个案。另外，部桃院内感染疫情从最早的1月8号案838染疫，已经过了半个多月。好消息就是首批累计143位医护已经采检阴性，并且解隔离。目前规划可能跟现在还在医院奋战的医护来轮替。医护人员扛着行李搭上交通车，每个人都很低调。据了解，部分医护虽然不用隔离，却担心回到家会有传染风险，因此院方安排他们休息的地方。而比较早开始居家隔离的医师、护理师和行政人员，第一批143人采检阴性后已经解除隔离。先解隔也采阴的，大概就先在家里先不到医院来，先做相关的一些准备。那将来可能就安排，就是说这一批的人跟院内的人怎么样做适度的2批的人力来做适度的交换。医护怎么互相支援？指挥中心还在规划。接下来，除了目前爆发院内感染的住院大楼，院区还要再做采检，确保没有漏网之鱼。我们大概从明天后天起那针对综合大楼的309人，那做 PCR 的检测，这是一个完全的区隔的区域那不过我们现在在从明后天就能够把它做完，然后加上一个环境的采检，2月4号左右，那时候我们可能再做一波全院的一个采检。一步一步来，就是要完全将病毒清除。这起院内感染从案838开始，总共15个人染疫。指挥中心认为，不能称案838是超级传播者，整个案子只能勉强算是超级传播事件。外界也关心首位染疫医师和女友案839的病况。这2位其实一直都是轻症，那只是说目前还有这个病毒还检测得到，那也还没有到这个解隔离的条件，我们持续在隔离病房当中。部桃连3天加零，本土疫情似乎能松口气，而扩大回溯的出院病患、陪病者和同住者，居家隔离14天期满后要采检的货柜屋也已经准备就绪。台大公卫教授陈秀熙认为，农历年前就能解除危机。疫情都不断的在变化，那有一些专家看得比较悲观，有一些专家看得比较乐观，那这些都是值得我们参考的意见。陈时中话说的保留，毕竟还有半个月才过年，挺过一关要好好守住，才能真的过好年。TVB 新闻综合报道。
好，专家说布桃医院的群聚感染事件，如果大家呢能够守住好好防疫的话，也许会有机会在1到2周结束。不过来看看，其实延烧到现在，全球确诊人数已经突破1亿人了。疫情严峻之下，目前各国也仍然在积极的投入研发疫苗。随着美国确诊人数持续攀升，值得注意的是，北加州湾呢爆发了多起大规模感染，都跟 L452R 有关。而这次我们卫福部的这个布桃医院的群聚案件当中，也检验出的就是 L452R 的突变。新冠肺炎疫情目前在世界各国持续的升温当中，而目前全球的 COVID-19 的确诊人数已经超过了1亿人，而死亡人数则是超过了200万人。值得注意的是，在美国的确诊人数已经超过了2500万人，等于是也超过了台湾的总人口数。而根据了解了，目前的疫情现在持续的升温当中，关键就在于病毒变种后传染力提升。新冠肺炎疫情严峻，面对传染力强的英国变种病毒，在美国出现破100例情况，也有另一个病毒 L452R 出现爆发许多大规模感染。专家指出，病毒持续变种和演进，绝对不能松懈。新冠病毒的变异是一个常态。那我们也必须去接受说，这个新冠病毒在我们人类的社会之间开始已经流传了超过1年的时间，它一定会持续的为了在人群之间能够适应人类，而不断的产生变异。桃园地区的这个群聚事件，我们处理它的这个在社会在社区面对它这个唯一可以做的事，也是说一定要做的事，就一样还是戴好口罩。桃园医院爆发群聚感染，院内成立前进指挥所，医护人员持续坚守岗位，不少民众与企业都送了物资进入医院帮医护人员加油。而辛苦的卫福部桃园医院第一线医护人员首度接受 TVBS 独家专访，透露这阵子的心情。很多人就是小孩都还很小，那你当然就是会就是这种隔离，或者是很多比较，因为不晓得疫情的持续的时间还会多久，那这种不确定的辛苦，就应该是在这个方面。我们就是靠着视讯或是电话跟家人做联系。儿子很想我啊，因为我每天都是要亲亲抱抱的，可是突然间就没有了，所以彼此都要很知道彼此都知道彼此在努力什么，所以小朋友其实是可以体谅的。不要太恐惧，而不要放弃，这一切将会更快。担心可能传染给家人，选择在医院与其他医护人员一块抗疫。不少人想家，也有人思念另一半与孩子，每天只能透过手机视讯和家人报平安。尽管不舍，都还是持续坚守岗位。防疫作战需要全民皆兵，在病毒步步进逼的当下，政府提升全民公卫的认知与素养，全民配合政府疫调以及各项隔离防疫政策。某些病毒株已经变成突变到超过现在疫苗的保护力的时候，那当然我们这边也要赶快有下一代疫苗出来针对新的有突变性的这样子的疫苗那个病毒来做个保护。新冠病毒快速变种带给人类前所未有挑战，疫情持续1年了，更应该给予所有前线辛苦医护人员加油打气。每个人都是前线医护最坚强的后盾。葡萄所有的同仁们，你们辛苦了。TVBS 新闻连玉敏、李国正、张兆华、蒋志伟台北采访报道。刚才我们提到了全球新冠肺炎的确诊人数正式突破1亿大关了，等于平均每70人就有1个人感染。而英国呢是欧洲疫情最严重的国家，不过呢以全球来看的话，其实美洲是非常严重的。那么英国呢死亡人数超过了10万人，这个数字已经超过了2战的死亡人数。另外日本疫情也是止不住，2月7号到期的紧急状态令，现在还打算要延后到2月底。1年前，大陆武汉华南海鲜批发市场爆发新冠肺炎，自此开启全人类对抗病毒的艰困血泪史。This Saturday marks 1 year since I declared a public health emergency of international concern over the emergence of the novel coronavirus. At the time, there were fewer than 100 cases, and to be exact, 98 cases, and no deaths reported outside China. This week,
We expect to reach 100 million reported cases, and more than 2 million people have lost their lives. 病毒从大陆武汉持续扩散，现在美国、印度、巴西成了全球前3大重灾区，俄罗斯、英国、法国紧追在后。去年12月底，地球最后净土南极洲也沦陷。根据美国约翰霍普金斯大学数据，全球超过215万人染疫死亡，至少1亿人确诊，平均每70人中就有1人确诊，对人类带来前所未有的危机。只是这场人类浩劫还没结束。We've seen many variants, as we've always said here. This virus evolves and changes over time, and we've seen different variants emerge. 新冠疫苗出现的同时，又有变种病毒来搅局。现在英国染疫死亡数突破10万人大关，成为全球第5，也是欧洲第1多。讽刺的是，这个数字还高于2战时期英国的平民死亡人数。On this day, I should just really repeat that I am deeply sorry for every life that has been lost, and of course, as Prime Minister, I take full responsibility for everything that the government has done. 虽然疫苗最新开打，但英国持续封城，国家笼罩在一片愁云惨雾中。而同样挡不下病毒的还有日本。例えば必要な検査を必要な時に受けることができない、そうした体制ができてない、そうしたことについては責任者として大変申し訳なくこう思います。日本内阁传出有意将紧急事态宣言从2月7号延长到2月底。至于南韩，虽然过了第3波疫情高峰，但群聚感染情况还是持续发生。大田 IM 传教会经营的国际学校爆发群聚感染，疫情蔓延到光州市、江原道等地。而拉丁美洲疫情同样惨烈。Lamentablemente se diagnosticaron 786 personas con la COVID-19. Esta es la cifra más elevada que hemos tenido desde que comenzó la pandemia. 古巴确诊数和死亡数双破新高，智利则是累积将近4万人染疫死亡。幸好新冠解药再添新生力军，纽约、旧金山和巴黎科学家发表联合声明，证实西班牙药厂所研发的药物有效让动物肺部的病毒载量减少99%。Cuando infectamos animales y los tratamos con las dosis adecuadas de plitidepsina, se produce una reducción. 国际货币基金组织 IMF 公布最新经济预测，调整去年10月报告，将全球2021年经济成长率上调到 5.5%。美国有了拜登 1.9 兆美元的纾困案加持，也上调到 6.35%。IMF 对全球经济看法乐观，主要是反映疫苗施打以及各经济体寄出的政策支援。With the new virus strains, with the concern that vaccines may not be as effective, or we don't know yet. So I think, there is still a tremendous amount of uncertainty. 这场人类和新冠病毒的战争恐怕还得持续下去。TVBS 新闻综合报道。好，日本的情况呢很严重，但是日本明明有世界第1的病床数量，为什么这新冠疫情的医疗系统他们仍旧是不堪负荷呢？问题出在哪？就有资深记者谭一伦。布桃医院的群聚感染事件，现在本土案例来到了15例。不过，现在居家隔离的匡列人数也达到了3400多例，够让台湾人紧张的。但是你可以看到，邻近的国家像是日本，他们的疫情是更严重。首都东京来说，截至到1月23号，连续11天单日都是破1000例的确诊人数。那24号这天稍稍趋缓一点点，睽违12天，终于来到了3位数，不过还是相当的高，有986例，所以现在东京累积的确诊人数来到了9.3万例。那另外一个地方则是大阪，截至1月23号累积的大概是4万例左右，确诊人数是东京的40%。不过他们的死亡人数非常高，是826例，已经超过了东京。所以专家研判应该跟大阪的高龄化有非常大的关系。但日本有一个奇怪的现象，他们的病床数明明就是世界第1，但为什么在这一次新冠肺炎的医疗体系仍然是有点崩溃的
情形呢？其实主要来看到，日本每1000人就有13张的病床，但是他们有个最大的问题，就是在公立的医院只有20%到30%，私的医院是可以拒绝收治新冠肺炎的患者。那当然，平均医生数也是一个重点哦，只有0.19人。那美国相较起来是0.91人，也是蛮大的落差。所以医疗人员的不足，再加上青年人非常缺乏危机意识，那政府的行动也太慢，主要还是在这个纾困的补贴上面没有及时跟上。再来看美国境内出现了巴西以及英国的变种病毒，所以拜登宣布加购2亿剂疫苗来提高全国的接种率。不过在各国现在都在抢疫苗的情况下，现在也出现了所谓的疫苗民族主义，也就是呢富裕的国家有钱的抢购并且囤积疫苗，可是发展中或者是贫穷的国家呢却是被排除在外。世卫组织就疾呼各国要公平分配疫苗资源。This is a wartime undertaking. It's not hyperbole. 喊出防疫视同作战，拜登上任第1周就为疫情焦头烂额。尤其现在巴西变异病毒已经确认在明尼苏达州发现首例，而英国变异病毒已经蔓延24个州，全美有将近300例。And the best way to do that is to get as many people vaccinated as quickly as you possibly can. 佛奇喊话，越早施打疫苗越好。拜登马上喊出紧急追加2亿剂疫苗。We expect these additional 200 million doses to be delivered this summer. 在追加之后，美国等于是向辉瑞及莫德纳各买了3亿剂疫苗，另外也向阿斯特捷利康买了3亿剂，嬌生1亿剂 ，Novavax 以及圣诺菲 GSK 也各是1亿剂，加起来，美国总共预购了12亿剂的疫苗。The biggest problem, I hope you're all asking me by the end of the summer that you have too much vaccine left over. You have too much equipment left over. That's not my worry. I hope that becomes the problem. 拜登没再客气，一上任就大手笔预购扫货，药厂也很配合。Right now, we will be able to provide the 200 million doses 2 months earlier. In terms of supply, though, we're very confident and on track to meet all of our commitments, which would include 100 million doses to the U.S. By the end of June. 说渴望提早交货，但问题是美国目前配给施打效率还是偏低。I've been in line since 5 o'clock this morning. 依接种比例来算，人口约900万的以色列目前是全球最高，达到了44.22%。第2名是英国，达到10.38%。美国排到第3名，接种人口占比只有6.66%。中国大陆位居第7，约1.04%。而台湾目前进度还是挂零。但为什么美国还落后给以色列和英国呢？ Right now, I need hundreds of thousands more doses per week. We need probably 2 or 3 times the weekly dosage that we're getting right now. 各州搞不清楚到底有配给多少，还有人干脆把第2剂当成第1剂来打。Sent a letter to all of our partners that administer the vaccine, directing them to use all the Moderna and Pfizer vaccine they have, including the ones that were designated as second doses. 大家都喊没疫苗，但是美国却预购了12亿剂，先抢货再说。而这似乎就是世卫口中最危险的疫苗民族主义。As we speak, rich countries are rolling out vaccines, while the world's least developed countries watch and wait. 世卫表示，应该要让疫苗公平分配。南非总统也喊话，富裕国家不要囤货。We need those who have hoarded the vaccines to release the vaccines so that other countries can have them. 但在各国疫情延烧之际，显然顾不了那么多。Vaccine nationalism is on the rise as Europe and the United Kingdom are engaging in a tug of war over a dwindling and limited supply of COVID-19 doses. 欧盟又和英国杠上，因为欧盟订购的牛津疫苗是在英国的阿斯特捷利康药厂生产的，传出他们要交给欧盟的剂量无法如期交货，这也让欧盟气得打算限制英国采购的辉瑞疫苗，因为辉瑞是在欧盟境内的比利时生产的。Europe invested billions to help develop the world's first COVID-19 vaccines, to create a truly global common good. And now the companies must deliver. They must honor their obligations.
欧盟态度强硬，要药厂负责任。有钱大国不择手段，恐怕只会让发展中国家疫情及经济更加困顿。TVBS 新闻综合报道。川普下台之后，仍旧话题不断。华盛顿邮报揭发川普的说谎资料库，说川普执政最后1年呢，每一天平均胡扯近39次。再请议论带我们看看。前美国总统川普现在卸任了，不过他的言行依旧是被检视。不过这次要检视的是他在任期之内的一些状况。华盛顿邮报就做出统计，发现他上任之后，平均每天说谎的次数，第1年刚上任的时候是比较少的，大概是6次；第2年越来越多，是16次；第3年22次；第4年则是高达39次。甚至他们也发现说，短短在5个月之内，他的说谎次数就达到3万次。他们觉得是非常的惊人。那这个川普，他们也觉得说，在第1次的任期，也就是2017年1月20号的就职典礼这一天，他也说谎了。明明那天就有下雨，可是川普就说没下雨，甚至还夸大了观礼的人次。他说统计下来，这一天他就说谎了10次。所以你可以看到，华盛顿的邮报他们有一个事实查核的团队，对于川普的一些言行做了分析，说他任内其实有高达30573次的错误或是误导性的发言，平均下来每天大概都有21次左右，尤其在新冠肺炎疫情的时候特别的多。不知道大家还记不记得之前川普曾经讲过说，这个喝或是用注射消毒剂的部分可以来防堵疫情，而且真的有川粉这样做了，这个都是错误的，也确实它有类似的情形。那这件事情对于美国的政界会不会有影响，甚至对民众的想法会不会有不同呢？美国总统史的专家贝西洛斯认为是有的。他说，不断的利用总统的职位来扩大撒谎的声量，其实对当前美国人对事实查核的部分会有一些怀疑的状况，而且也超过了以往的任何时候。也就是对于民众来说，不管这个政治人物说的话会不会能不能采信，他们都会抱持一个怀疑的态度。另外，全球都关注在拜登上任之后，中美关系会如何发展。而现在传出北京先出击了，打算要组团访美，再交给议论。拜登上任之后，大家都很关注他对中国大陆的政策是什么。但现在也传出说，中国大陆的外交第3号人物，也就是杨洁篪，有可能要到美国来进行访问。这是1月23号华盛顿邮报这边做出的报道，说为了重启美中的关系，北京正在争取让最高的外交官与拜登的高级幕僚会谈，探讨就是两国领导人要不要举行峰会，也就是所谓的拜习会。那这个部分遭到中国大陆驻美的使馆 PO 网直接否认了。港媒甚至也分析说，其实现在北京不需要贸然的出手，而且一旦杨洁篪是直接跟拜登来见面，如果失败了，可能就没有转圜的余地。那确实，杨洁篪没有要到美国访问的话，他现在跟美国也有一些接触，因为他在美东时间的2月1号晚上，要针对美中关系的现状前景来发表视讯的谈话，这也是拜登上任之后的第1次。所以也令大家非常关注。好，继续就来看美国的情况。美国参议院通过决定，布林肯将正式出任美国国务卿。布林肯在听证会上明确的表态说，要面对中国大陆的威胁，还说赞成川普对中国采强硬的态度。那么目前为止呢，拜登任命的阁员都一致表达要面对美中竞争的关系。不过呢，要怎么样调整呢？专家推测可能会跟联合盟国一起抗中。The yeas are 78, the nays are 22. The nomination is confirmed. 参院会议开不停，加速通过拜登提名阁员表决。最新获得任命的是国务卿布林肯。President Trump was right in taking a tougher approach to China. 在听证会上，布林肯说赞成川普对大陆强硬，却不认同他的处理方式，似乎就预告了当前的最大任务就是处理美中关系。还在进行听证会的商务部长提名人也被质问是否会继续维持对华为的禁令。Well, I will say there's chatter in Washington that the Biden administration is contemplating going easy on China and removing companies. Should I be confirmed,
I plan to be very aggressive to help Americans compete against the unfair practices of China. 共和党施压，试图要让拜登跟川普走上一样的抗中路线，但拜登政府要怎么样微调，又该在哪里开战场？科技领域恐怕就是其中之一。China is our most serious global competitor. And this competition is going to be one of the central challenges of this century. 川普任内下重手打华为、禁支付宝、抖音、微信等大陆最具知名度的软体 APP， 科技、贸易、军事战场全开。但是专家分析，拜登可能会以结合盟友国的方式拉起抗中战线。In particular, a greater expansion of coordination, collaboration with our allies in Europe and Asia who face the same types of challenges with China in technology. 强调应对科技面挑战，因为目前美中双方在5G 建设、量子电脑、干净能源等领域的竞争都相当激烈。而拜登之前就说要砸3000亿美元保住美国在科技业的领航地位。Experts say Biden may reverse some of Trump's most recent actions against Chinese tech, but the key difference in Biden's approach will be his multilateral strategy and investments at home. Biden's campaign included a $300 billion investment in technologies like artificial intelligence,electric vehicles and 5G. 改朝换代对中国大陆抗争主轴似乎没有改变，基本上把中美关系定义为一个战略竞争的关系吧。对中国的内外政策的一些看法也不是那么准确的。而在南海依旧是暗潮汹涌。据美媒19号报道，美国海军正在进行从 MQ-9A 死神无人机上投掷的声纳浮标对模拟的潜艇目标进行追踪的测试。这也是美军首次使用无人机来部署反潜武器系统。美军表示，死神无人机未来或将替代部署在亚太地区的 P-8A 执行反潜作战任务。大陆央视报道，美国打算以死神无人机进行在亚太地区的反潜作战任务。南海一样是兵家必争之地，国台办的回应也更为强硬。为了有效地应对外部势力干涉和极少数台独分裂分子及其分裂行径，我们不承诺放弃使用武力。说不会放弃使用武力，也预告着拜登任内的美中台关系仍旧像走钢索一样，需要保持危险平衡。TVBS 新闻综合报道。全球疫情仍在延烧，航空、观光、旅游相关行业成了重灾区。观光局预估呢，今年来台的国际旅客将不会超过100万人次，而且其中多半是商务客，而不是观光客。饭店旅游业期待的复苏恐怕会落空。而人力银行也发现，旅游业的转职年增率比去年同期又高出了44%，许多相关产业只能苦撑。三分天注定，7分靠打拼，爱拼才会赢。对着荧幕引吭高歌，自得其乐。内建喇叭的蓝牙麦克风，只要连接网路，不仅可以用手机点歌，还能卡歌、插播、升降 key， 跟一般 KTV 没两样。我们的麦克风呢，就可以把我们的一些伴奏的歌曲直接消原唱。很简单，只要按一下，原唱就变成伴唱。K 歌神器在手，走到哪唱到哪。未来还打算外销海外华人市场。叶正吉其实也是旅行社老板，过去专做高端旅游。然而去年疫情爆发后，出团数瞬间归零，只能靠麦克风销量咬牙苦撑。眼看疫情还没完，他对前景更加不乐观。哪怕开放，应该还是以商务活动为优先。旅游的话，开放的话，我们看从去年。疫情开始，我们也跟周边的很多国家想要谈这个旅游泡泡，事实上都没有成功。那现在来讲，整个大环境事实上也没有那么乐观。叶正吉认为，疫苗施打还有得等，至少得拖上1年，观光业才有生机。现在也只能留住员工继续撑，等待重启国门的那一天。整个疫情能够赶快来退散。焚香祈福，向妈祖诚心默祷。旅游业者李奇月去年同样生意惨淡，在因缘际会下改当庙公后，平时帮忙举办法会、诵经等活动，趁此机会休养生息。这段期间虽然没有办法在观光旅游的本业上有好的一些起飞，但是如果说这段时间就是浪费掉了、虚掷掉了，也会很可惜。那还不如利用这段时间做一些社会公益的事情，
在宗教界广结善缘，李奇岳努力开发宗教旅游市场，近期还推出类出国的妈祖空中绕境活动，信众带着护照就能跟着妈祖千里眼顺风耳，从北台湾一路飞到东部南部以及澎湖金门马祖，一边绕境祈福，还能在机场买免税品。不过原定3月13号出发的行程，也因为本土疫情被迫延期，但李奇岳并不悲观。这未来几年旅游成本会很高，因为光一个检疫的成本就会压在那里。低价游来讲，它可能短期之内不会出现，所以你要怎么样的慢慢的让自己的体质能够去调整到去做一些跟以前不一样的行程，这点会变得很重要。旅游泡泡若是国际间的话，暂时还要等疫情减缓以后才可以期待。那目前建议还是以国内的旅游为优先。消费者通常对国内市场已经有一定的认识的程度，所以说他们要推一些比较有特色的行程。航空旅游业短期内回不去了。人力银行调查，多达26000名航空旅游业员工曾在去年下半年求职，其中以旅游业转职人数年增率高达44%最多。纵使疫情过后观光旅游动能可期，但如今也只能苦撑待变，期待黎明快到来。TVB 新闻罗世鹏、陈佑祥、戴元丽台北报道。本土的疫情也冲击到内需，国泰金呢公布2021年1月国民经济信心调查，民众对景气展望微扬，但是疫情带来的心理不确定性又增加，抑制了民众大额消费的意愿。商总理事长许书博就说了，确实疫情对民众消费意愿影响很大。我们目前疫情部分就像这种的滚筒的洗衣机，因为它有那个加温的温水的效果。左看右看，想除旧布新，趁着年前打折捡便宜，冲一波家电商品的民众不在少数。针对在于大尺寸的一些冰箱，500公升以上的冰箱，或者是200公升以上的冰柜，就是数据都上升的部分。其他的家电的部分可能相对的一个消费力道可能没有这些这么迫切。从洗衣机到吸尘器，疫情来搅局。相较于其他家电用品，清洁系家电意外受到民众喜好，卖场也可以拉长优惠期间，和去年相比拉长近2周期间，祭出9折优惠抢客。然而，随着变种病毒来袭，疫情转为严峻，也是有民众想买却不敢买。就想说省钱会比较好一点，还是钱留着，反正现在家里应该都有，该有的都有了，所以就买到那个500块的那个保单，对，所以基本上我觉得还好。年关将近，也是入手大型家电以及高单价电子商品的好时机。不过，根据调查，民众对于景气展望是微幅上扬，但大额消费意愿却从12月的5.8下降至5.1，显示国内疫情的不确定性抑制民众大额消费的意愿。民众的购物欲随着疫情的起伏忽高忽低，调查也指出，只有44%的民众预期未来半年景气改善，民众的消费信心受影响，连带影响餐饮、旅宿业，这个年不好过。我们的这些旅馆业，本来过去在过年期间大概都有80%的订房率，那现在整个降到只有剩下30%，等于整个降了50%。所以北部的餐饮业，因为很多大公司的这个公司的这个尾牙全面的停止。那本来可能接单100桌、200桌，甚至几十桌的，现在全面都停止。那很认为这个在年终的时候有一波可以让这些产业度过，但结果是现在看起来是没办法。疫情的不确定性让餐旅业面临另一波产业寒冬，就连人力银行调查也显示，旅游航空业感到短时间内回不去了，高达2.6万名旅游航空业员工积极找出路，种种影响就怕连带让经济成长衰退。因为疫情会影响到消费者的行为，这是一个短期的一个干扰的现象，但是长期而言，消费者呢对于奢侈品或者是比较大额的消费呢，它依然是存在了，因为大家都喜欢买嘛，那这个手上也回流了，那加上整个一个周年期，那我们台湾也要过年了程度呢可能会出现不增微幅的减少，但是呢也可能会很快的就拉回来。假使疫苗可以控制到整个的疫情的发展的话，会有一种报复性的这个消费会产生，因为经济的成长是会往上爬的也不是那么悲观了。
根据经济部统计处公布的数据，零售业包含电子购物，营业额是 3.8 兆元，年增 0.2%， 是历年新高；餐饮业为7776亿元，年减 4.2%， 是2002年以来首次负成长。专家分析，短期内可能会让消费者的消费行为受到干扰，但只要疫苗出炉，就能逼出消费者报复性消费的心态，让闷经济快过去。BS 新闻何家徐伦台报道。科技大厂进驻之后，也为南台湾的产业转型点火添薪。其实，在台南、高雄不少传产的隐形冠军都是深耕多年的，像是贵盟这间公司呢，它是全球第1大的自行车链条制造厂，每年生产的链条可绕行地球赤道5圈呢。还有其他哪些产业在疫情之下业绩呢还是能够翻红？经营的心法，继续来看看。行李箱的观光工厂不止商品摆设，光雕秀结合互动影音，声光效果十足。行李箱出厂前还得经过11项测试，不说不知道，全球最大的专业行李箱制造厂就在台南，开发了最新的一个 TPO 环保抗菌的一个行李箱。我们的游客看到整个行李箱的制作过程，同时呢，也可以互动，那种体验式的深入了解各种材料。从行李箱到手提包，年产超过300万个，销往全球5大洲，怎么办到的？要让你各地、各国你的代理商分享到你的特色在哪里，你要做到贴心，这样才有办法主宰你全球各地你的通路市场。但南台湾的隐形冠军产业还有，所以我们刚刚看到那个打这个头，然后经过这个叫搓牙，就变成一只螺丝。全台最大的烤漆与喷头表面涂装螺丝厂也在南台湾，一根小螺丝从打头到搓牙，从传承然后转正到高科技行业，现在又开始重新学习。只要你愿意去学，你愿意去了解。本来模具要这么多的架子来管理我们的模具，那我们现在导入新的那个自动仓储设备。再到品管测试，建制自动仓储，传产变身智慧工厂，全球有5%的螺丝都来自这里。打破说过去人家说这是黑手欧秀的这个工业好的一种刻板印象，包含到系统的更新，然后自动化的更新，开发研发的脚步其实都是跟着市场走。南台湾的产业形态相当的多元，从能源 IC、造船、医疗、金属，甚至农林渔牧等，可以说是包罗万象哦。近年来，随着科技大厂进驻南台湾，传统产业也面临了升级挑战。在这里，5G 的新运用呢，已经动起来。再拿到另外一个，这样就记录。机械手臂的轨迹设定，连新手都能操作。透过远端监测、大数据分析，提升产线效能。这些智慧制造的资料收集起来以后，我们才可以判断我们的品质。传产里面比较严重的就是加动率不足，这些生产率给它记录起来，以后换线的时候就可以以往的数据来减少换线的时间，就可以增加我们的产能。台湾的产品的话，再要去跟别的国家做价格竞争的话，绝对是没有办法拼赢。像比如说像中国大陆或者像越南，交期稳定，然后产品品质提升，这2个的话其实是最重要的。那这2个的话，其实都要拜一些像所谓的工业3.0、工业4.0，然后提升你的制程。想让台湾尾变成传产领头羊，传产隐形冠军在南台湾形成产业聚落后，还有无限可能。TVBS 新闻陈建明、黄佩如台南、高雄综合报道。你有打呼的习惯吗？或者身边有人因为打呼而困扰吗？其实鼾声常常会影响到别人，甚至对自己的健康也有影响。医师表示，长期打呼的民众可能罹患呼吸中止症，会增加心血管疾病的风险，而严重的话，甚至有猝死的可能。浑厚响亮的鼾声让枕边人相当痛苦，不但别人困扰，其实打呼会影响自身睡眠品质，持续恶化下去，对身体健康很不好。很像坦克车啊，
就是随时然后会发个炮之类的，然后或是吹包子啊什么的，睡觉都睡不饱啊，然后都黑眼圈上班啊。一睡着就是鼾声如雷，杨先生每晚都睡不好，睡再久还是累，尤其睡着之后常常停止呼吸，或者突然大声打呼，甚至会被自己的打呼声吓醒。长年以来受此困扰，杨先生连带精神也受影响。去做那个睡眠检查嘛，然后一整个晚上。然后他会告诉你说，你超过60秒不呼吸的，还是超过30秒不呼吸，超过20秒不呼吸，会有几次这样子。像我超过20秒不呼吸，大概会有70、80次。部分民众都有打呼的习惯，甚至因为饮食的改变，很多人体重没有控制好，晚上就常常会打呼。医师说了，这很可能是罹患了呼吸中止症。睡眠呼吸中止症就会造成身体长期的缺氧。今天身体一旦产生缺氧的状况，就可能并发产生高血压、心脏病、糖尿病、中风，甚至有猝死的可能。轻则睡不好扰人清梦，重则会有中风猝死风险。严重打呼会导致睡眠呼吸中止症，中风的几率是一般人的2到3倍，可能会引发冠心症或者高血压，提高心肌梗塞、脑中风风险。国人10大死因有9项跟睡眠呼吸中止症有关，是致命的慢性隐形杀手。尤其国人对打呼危险意识不足，就医率低，恐怕有8到9成的潜在患者被低估了。包含了日间精神不济，然后觉得怎么睡都睡不饱，情绪易怒、头痛，或者是在晚上睡觉的时候有大声而且不连续的打呼声，就要尽速到睡眠中心去寻求诊断以及协助。你的上颚比较窄。检查患者口鼻，睡眠中心主任会从患者情况来着手治疗。打呼的根本原因主要在于呼吸道狭窄，包含鼻、咽、颈部。深层睡眠的时候，身体放松，舌根下沉，气流通过就会发出声响。睡眠检查可以了解患者严重程度。治疗方法包括戴呼吸矫正器之外，还有各种手术，包括鼻中隔、扁桃腺、正颌手术，会依照患者需求做治疗。要评估阻塞点啦，就是说每个人其实不太一样，有些人轻度的或许是过敏啊，如中度的，有时候就要去评估说到底是鼻子的问题还是骨架的问题。手术的话就包含了软组织的手术以及硬组织的手术，借由审慎的评估呢，去决定一个最适切的一个手术方式。睡眠检查当中可以观察患者熟睡状态，临床诊断会参考呼吸中止指数，也就是每小时发生呼吸中止的次数，指数每小时5次以下为正常，5次到15次是轻度，15次以上到30次是中度，30次以上就是重度的阻塞性呼吸中止症，就必须就医寻求治疗。晚上就是猝死、心肌梗塞啊，也有一些病人就是后来导致心衰竭、心律不整，装心律调节器后的还是都有遇到。医师表示，除了矫正器或手术之外，保养也很重要，减少抽烟喝酒，多运动，确保睡眠品质健康多份保障。TVB 新闻叶俊宏、蓝一鸣台北采访报道。疫情的影响，大家可能又从外食改为在家里头吃吃喝喝煮东西了。那么说到煮东西，这个砧板要怎么挑才是好的呢？一起来看看。将鸡腿肉放在砧板上，用菜刀用力剁，不仅要靠厨师利落的刀法外，砧板的耐用辅助也很重要。木头的材质它比较不会很滑，所以切的时候会比较不会去切到手。而且如果用塑胶来剁的话，它塑胶的话本身它就会剁下去，它会把它上面的材质破坏掉，有可能会沾到食材。相较于中式料理，比较常需要将完整的肉品做切割处理，西式料理则大多用小刀子就能够解决，多半选择用塑胶，但在食材处理上要很讲究，依照卫生标准，砧板得要随时更换。这个是海鲜、肉类、蔬果。以饭店主厨来说，中式料理的主厨呢是偏好使用木质砧板，而西式是喜欢用塑胶。塑胶呢相对来说比较轻巧，也能烘洗、清洗方便，能够切割熟食，是深受家庭主妇们的青睐。另外呢，像这种木质砧板主要是以剁斩肉类为主，不过它有隔热效果，像这样有造型的木质砧板呢，也可以直接端上桌做摆饰。到底是哪一种材质好，其实都各有拥护者。一般来讲，像日本的厨师、日本料理喜欢柔软的砧板，所以他们就用日本的块木，就是 Hinoki 来做，但那个硬度就非常柔软。
当然，柔软的好处是对食材来讲比较有个缓冲作用，那还有对刀子来讲比较不会伤刀子。塑胶的东西是高分子的，是可以化学家可以调整它的硬度。专家强调，以硬度来看，塑胶砧板可以添加不同元素来控制软硬程度，但木质砧板本身就具有厚实性，分量也重。若以卫生角度分析，木质砧板可以使用热水杀菌，但就怕潮湿。而塑胶却不耐热，也容易产生色泽变化。美国威斯康星大学2017年就曾发表一项研究，发现沙门氏菌等多种细菌在木质砧板上难存活，可是却能在塑胶砧板上繁殖，真的是这样吗？是杆菌类的东西，还是它有部分残留。透过显微镜观察，的确砧板上仍残有杆菌，但其实塑胶木质因为长期用刀子切割，都会产生凹槽，容易残留细菌。最重要还是要仔细清洗灭菌。在事后在处理砧板的时候，是用盐巴跟醋。然后反复再用热水下去做消菌跟杀毒动作，因为木头基本上来讲，它没有办法直接用漂白水下去做漂白，就用一些比较日式、比较古早的方式。其实像盐巴跟醋，然后混合之后，然后其实刷完之后再用热水还是有杀菌的效果。好，那说砧板其实大家最常用的就是可能就是直接泡漂白水啊。其实你不管用木头或塑胶砧板的话。其实都一样啦，就说你切了一些生的一些食物后，如果没有洗干净，其实都容易会有微生物的感染。就是生食熟食要分开处理，就说你不能说，我那个砧板跟刀子就是切了生的东西又再切熟食，这样子的话就容易会有一些交叉感染，就会增加食物中毒的风险。砧板怎么挑才好，各有功效，依旧难分高下。但医师提醒，一般木质或是塑胶应该1年就要做更换，或是砧板上出现凹槽也得汰换，以免没清洗干净，把细菌吃下肚。TVB 新闻华正森、刘军台北采访报道。印度今年的国庆日不平静，为了抗议莫迪政府的农改政策，农民团体走上首都街头和平示威，演变成了暴力冲突。拜登一家人搬进白宫，2只爱犬包括领养来的笑笑，立刻晋升为美国第1犬。他们在白宫的身影首度曝光，引起网友热议。而第一夫人吉尔透露，未来还有可能出现白宫第1猫。来看国际饮料大厂在美国推出新口味的咖啡可乐，总共有深度烘焙、香草、焦糖咖啡等5种口味，可以喝到淡淡咖啡香。This is like a Coke。闻起来像可乐，喝起来更像可乐。国际饮料大厂在推新商品咖啡可乐，要抢攻市场。We got all 3 of their flavors. You have the vanilla, caramel, and the dark blend. That's actually really good. But it's so good. It does smell like a skunk or a pot or something in there. 可乐咖啡有5种口味，深度烘焙、香草、焦糖，还有2款无糖调味。有 YouTuber 迫不及待立刻开箱试喝。Almost tastes like a burnt caramel. 容量12盎司的可乐咖啡用的是巴西咖啡豆，只是这一罐喝下去比普通可乐多摄取了2倍咖啡因。And this can has 70 calories, and I'm guessing all of them has 70 calories. 专家提醒，每罐可乐咖啡含有69毫克咖啡因，一般成年人每天不能摄取超过400毫克咖啡因，喝太多对人体并不健康。但其实可乐咖啡早在2017年就曾在日本上市过。Yeah, I don't know. It tastes like kind of like a little bit like vanilla Coke, but maybe like slightly more coffee flavor. 之后遍及全球48个国家地区，只卖了2年就停售。这次再度重出江湖，就看民众买不买单。TVBS 新闻综合报道。网上看新闻，请下载 TVBS App 或直接按订阅 TVBS 新闻频道。